从吉隆坡到马累，亚航天天有，2人的往返机票仅需2000令吉，所以你值得为了廉价机票来一次说走就走的马尔代夫之旅。航班起飞时间是傍晚6点55分，我们下午3点从家里出发，在机场吃了点晚餐，上飞机以后就直接睡觉了。马尔代夫和马来西亚的时差是3个小时，经过4个小时的飞行，到达马尔代夫是当地时间晚上8点多。在出发的2天前，我已经用手机填好入境信息，资料就会同步到马尔代夫。入境时不再需要填写任何表格，海关人员对照一下就直接放行。出关以后，马累酒店的工作人员已经举着写着我们夫妻2人名字的牌子在等待。顺利交接以后，我们去往今天晚上入住的地方。马尔代夫是1岛1酒店，作为第3次来马代的我们，选岛没有太过纠结，直接选了2019年才开业的希尔顿旗下的高端品牌华尔道夫岛。华尔道夫是需要乘坐豪华游艇上岛的，因为是晚上到，怕夜晚拍不出美照，所以这次我选择在马累住一晚。在我们填写完入住资料以后，酒店工作人员和我们协商好了上岛时间。因为想在马累市区逛一下，所以我们选在第2天中午12点上岛。马累的酒店房间面积非常小，大概只有15个平方。对住宿条件一直比较矫情的我，辗转反侧一晚上没太睡好。不过好在窗外景色妖娆，也算聊以自慰。晨起看见一大片蔚蓝的海，心情忍不住飞扬，没有睡安稳的疲累也一扫而空。酒店10楼是用餐的地方，人不是很多，除了我们2夫妻，其他的是一些来自俄罗斯的游客。吃过早饭，我和蓝胖子顶着大太阳去逛马累。在一家小超市，我们买了2瓶饮料，花费2个美金，顺便让蓝胖子在马累街头施展一个绝活。来，蓝胖子开一个那个饮料瓶盖给大家看看来。你想难为我啊？我知道我难为不了你，来。我真，哎，我还没等拍你就开了，啊，行。那你这个人。杂技表演结束，我们继续逛马累。马尔代夫是一个伊斯兰国家，首都马累人口有近25万，又加上游客众多，所以这里是世界上最小也是最拥挤的首都。作为马尔代夫政治经济的中心，皇宫、政府机关、学校以及各种商业店铺都有，所谓真正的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中午11点半，
华尔道夫的工作人员来接我们去码头，我们准备上岛。从市区到机场和码头，现在已经不再需要乘坐轮渡，而是由中马友谊大桥连接。中马友谊大桥是2018年8月30日正式开通的，是马尔代夫最重要的岛屿连接工程。马尔代夫是印度洋上的群岛国家，26组自然环礁，1192个珊瑚岛，分布在9万平方公里的海域内。白天从飞机上看下来，一个个的珊瑚岛点缀在海中，有一种让人心惊的美。哇！我要坐到那里去，开。马尔代夫散落在印度洋上的珍珠，这一颗颗的珍珠各有其迷人之处。譬如此次我们选择的华尔道夫岛，将会有怎样的风采呢？美好的一切从豪华游艇开始。享受过香槟和海风，去游艇的卧室躺一下。海浪的韵律和马尔代夫自带的放松空气，居然让我睡着了。卫生间喽。哦，洗手间。这是可以包这个游艇啊，晚上出海巡航的。1个小时以后，游艇慢慢靠岸，华尔道夫已经近在眼前。岛上等待已久的工作人员在向我们招手欢迎。而美丽的马尔代夫，美丽的假期，请跟我来吧。watermelon, mint honey, and some just Okay, thank you. 走过海滩，穿过大堂，喝完欢迎饮料，酒店的中文服务人员把我们交给管家，管家带着我们出发了，去向我们这几天要居住的家。再见，下期开箱马尔代夫奢华6星岛华尔道夫水上屋。靠，已经吃上了啊！你就把我的丑样都拍下来吧。哎，你吃的丑样，吃相难看。嗯。